33选手报一下自己要唱歌的歌名，然后可以开始唱。我唱的是范逸臣的《国境之南》。好，开始。如果海会说话，如果风爱剩下，如果有些想念遗忘在某个长假，我会聆听浪花，让风吹过头发，任记忆里的爱情在时间潮汐里喧哗。非得等春天远了，夏天才近了，我是在回首时终于懂得，当阳光再次回到那飘着雨的国境之南，我会试着把那一年的故事再接下去说完，当阳光再次离开那飘着雨的国境之南，你会不会把你曾带走的爱在告别前用微笑全归还？谢谢，请评委们全部转身。